浙江舟山500千伏联网输变电工程起于宁波镇海，终于舟山金塘岛，采用架空海缆混合输送，工程路径总长度51.128公里，其中500千伏海缆路由长度17公里。整个工程自2016年12月28日开工以来，不断提升着舟山电网运行的稳定程度，为舟山的绿色石化提供了电力保障，更是连接了舟山岛屿与大陆，实现了浙江全境的500千伏电网覆盖，成为了舟山经济蓬勃发展的基石。整个工程自2016年3月开始500千伏海缆系统研发，2017年1月开工，2019年1月第一回500千伏海缆线路建成投运，19年6月第二回海缆投运，仅用13年即完成了设计、研发、认证、建设和测试全套流程，所有工作均由民族企业完成，目前已稳定运行1周年。整条海缆线路运行了多项顶尖技术，1800平方的世界最大截面圆形挤压阻水导体，121根4.47毫米铜丝一次绞制挤压成型，充分保证了海缆导体的结构稳定性和阻水性能。海底电缆部分使用了被称为芯片技术的世界最高低压等级交流500千伏软接头技术。东方电缆成功将此项技术应用在全球唯一的500千伏软接头工程中，现成为已投运的世界最高电压等级交联聚乙烯绝缘软接头的独家供应商。随着海缆成功接入大鹏山岛的500千伏终端站，标志着我国电网史上500千伏低压等级建设中规模最大、技术难度最高的一项工程顺利建成。500千伏交联海缆的成功应用，不仅为工程节约了70%的成本，更实现了我国海缆产业核心制造能力的突破，带动了国内500千伏交联电缆的装备、生产工艺、试验能力及质量管控水平的提升，推进了超高压海缆相关研发技术在电缆中的推广应用。